自古诸神与恶魔时期之中，有一位最勇敢而且是壮观盛大奇妙赞的，我看一下，确定有这个词？有这词，最壮观盛大奇妙，告诉你，我才不说这个字呢。哦天哪，算了，我自己来吧。美猴王在此，这是金箍棒，我忠心的伙伴。有个怪老猴子对我说，你不属于这里，外来的。他说的对，我不属于这里，我属于长生不老族。他们绝对不会接受你，我会成为传说，他们会接受我。你得打败100只妖怪才有可能引起他们的注意。100只妖怪，我来了。有人需要英雄吗？拜托，喷火妖怪在外头。否则我现在就吃掉你。红衣女孩，我要你马上放过这些又穷又丑的村民。太精彩了，他拯救了我们的村庄，算是吧。好哎，美猴王，我希望献上才能作为你的手下。你想得美，求求你，我只是希望能做出一番成就，就像你。好吧，我说好，最好快跟上。美猴王，这只猴子才是最强大威猛的造反者，他搭配流行穿搭，厉害的家伙。还有没有意见啊？我没有，没有。我可是伟大的海龙王，受到我的折磨。这个时候应该要打雷才对啊！闪电来了！但我可以打败的玩意。或许你要的答案并不是打败所有人，想帮助其他人。没有啊！走吧，金箍棒，这个世界需要我。猴王主宰世界，你是个疯子，也很帅气啊！想要批评人，就得公平。美猴王，美猴王，美猴王，哇，还真洗脑啊！